小伙子今天做了我这种农业生产，对不对？十年修的工程图，刚刚你的话我听懂了，就是心里这个女孩子啊，认识两个人以后，好像大家不联系。我的意思你不要伤心，因为你年纪还轻，走的路还很长，再来的世界后面很杂很长哎，人生可可以上上下下可没有一帆风顺，把下次带着好的漂亮的真心爱你的女孩子带来，谁来做父母？好嘞，叔叔，哎，我努力，我努力，不用努力的，这个东西船到桥头自会直，一个男孩子出生，一个女孩子一下地，早就给你。流浪子女早就想好了，无非你在哪里，我在哪里，只是时间还没到。对呀、啊，只要两个人真心的相爱，就、哎、你的缘分，其实还不到，缘分未到。哎，缘分未到，不要哭啊！刚一哭也是好事，把心里的烦恼通通都哭出来了，发泄出来，发泄出来以后没事。回去的时候好好工作，该吃饭的时候吃饭，不要老是哇哇哇，不要忧郁啊，小伙子。